哎，大叔大娘，这个是你们家吗？是啊，叔叔，能跟您借点粮食吗？你要什么粮食啊？那小伙子，你们还没吃饭吗？不是，大娘，是这样，我在附近钓鱼，我想跟您借点粮食，要钓鱼用，您看可以吗？粮食要白米还是要大米？都行，米呀、面呀、五谷杂粮都可以。就大米给你拿呀，家里拿。家里有啊。好，谢谢大叔大娘。哎，大娘，这个也是你们家的？是啊，这个玉米可以借我吗？这个好。这个是坏的，你要玉米，那你有吗？那你有？哦，那边都是你们的，这么多啊！哇塞，好富有你们。哎，这个玉米是刚收下来啊，还是硬的？是啊，那叔叔大娘，这个能借给我点吗？借。好。你拿这一袋吗？不，叔叔，这个太多了，我用几个就好了。没关系，不，没关系，这几个就够了，因为我们不浪费粮食，就是钓鱼的用几个就刚刚好。然后大叔大娘，你们喜欢吃鱼吗？对，喜欢吃鱼啊？可以啊。那这样，我管您借这个玉米，然后等我钓鱼呀，我钓到大鱼之后，我拿个大鱼还给你们，好不好？好啊。好，那我去钓鱼给你们吃哈。啊，好，谢谢大叔大娘。那我就那你吃饭呀？不，我们吃过饭了啊。没吃，那你有啊？有，我吃过了，谢谢你们哈。好那我先去钓鱼啊。你们两口要出门吗？要去摘玉米。那晚上的时候会回来吧？下午会回来。回来。好，那你们等我哈，晚点我过来给你们送鱼。好，谢谢大叔大娘。哎，拜拜。要想鱼上岸，咱得拿粮食换。今天先给鱼做个饭。来，老六过来帮忙。哎呦，这有点硬啊。这个好，你看，这个是大叔大娘啊，他刚刚收割回来的，还挺解压是吧，老六？对。哎，这个别浪费，这个能添火。欧了，点火，加入生命的源泉。这个老玉米有点硬啊，我们得要给它煮软，多加点火。你这搞什么这么神秘啊？哎，娜娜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这不吴天宇吗？认识啊？这都是你的人呐！我这不给鱼做窝料呢吗？这不不是这给鱼做的？啊，你这也太离谱了吧！钓大竟然还得给鱼做个饭？嘎嘎好吃。我每次来到这儿就用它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我这第一次来贵州这个钓场，你这真好用。好用。要不你给我来点儿，我试试。哎，要不这样吧，我分你一半，但是这么好你要钓到鱼，你得给我一条鱼。真好用啊，大哥。好用，真好用。哎呀，你看都在这等着分。那行，那我玩了。你确定啊？来一盆。你别着急，我还没加调料呢。来，老六，调料呢？大枣放里头，山楂、枸杞。这是不是那老中医给你开的配方？你这搁鱼身上了。你用不用？这我一般人都不告诉我跟你讲。红糖我就不信这能钓到鱼。搅拌均匀，你相信我，大个体的鱼它才吃，小的它都不吃。欧了，来，给你来一点儿。好了，半锅了。行了，去钓吧。来，老刘，咱们也开出锅。欧了，开始钓鱼。要想钓得多，咱得打中锅。老六，大锅勺。老六去捡锅去了。近打锅，远钓鱼。着急，来点大鱼，要50斤的，30斤也够，20斤我也不嫌弃。欧了，先打这么多。有口了之后，钓到鱼咱再补。哎，今天我们用富源百川的 F1 8米1的主线，我用的10号，子线用的8号。窝我们已经打好了，我们今天用一个涡尔分家的方式放，在河边我捡了2个螺丝。你看我们玉米打窝，挂上螺丝，因为听老板说呀，他这里边大青鱼很大，鲤鱼呢也有大个体的，这都是他们爱吃的东西。抛出希望的第一竿，我用无铅拖钓。只要一黑漂，打起来就是大鱼。来，漂亮！哇塞，这个黑漂，哦，稳住！这儿的水浅，其实不应该让这个鱼啊跳出水面的，这样会炸我们的窝子。稍微稳一点，炸竿肯定是不可能的。
不会的，我现在是万事俱备，就差这个口。但凡给我一口啊，绝对让它稳稳当当。OK， 我就往后退。这水浅，赶紧把它牵出我们窝走。刚开始的一股劲儿还是很冲的，这个力气还是很足的。快，上安全的地方遛鱼。这回你冲吧，随便你怎么冲。这鱼现声，看来我们的窝料还是有用的吧？你看发窝了。这种山体水库啊，水比较冷，所以你看这个鱼一旦中了之后啊，它的力气还是很足的。它现在反应过来呀，说什么它都不露头，就它跟着我们走。但是你想把它牵出来有点难，这么大的鱼要给那个大叔和大娘吃，我估计他们一顿都吃不下。起来，就差2寸，我得上去。老六，快准备抄了，还摆头呢，还要挣扎。你看那小娜不断的在打窝。哎呀，多打点我的玉米就上鱼了。哇，还冲呢，能看到鱼不？那么大，哇，这个鱼的持有力真强啊！快，我都看到了，你跟他一伙的呀？旁边大哥们给出招抄8字环，来！哎呀，给我的一口呛！是我太久没钓大鱼了，还是身体虚了？快抄，来！抄进去没？可以了。啊！哇，再抄不进去，我要累趴下了。我操，这个是不小！哇塞，这个这么大呀！我真以为没多大呢。哇，你看这个鱼皮毛多漂亮啊！它叫唤，哇，你看漂不漂亮？这是我们来到贵州的第一条大鱼啊，山体水库。这个皮毛很漂亮。娜娜，我钓了个50加的，老大了。哎，它自己进去了。加油，看能不能碰到更大的。老板说这里边70加的有好多，我们挑战一下。上了一条这么大的，我估计窝料吃差不多了，咱赶紧补2勺。走你！我去，你这纯老六啊你啊！这记录在身上的哈。这能中鱼？鲤鱼吗？鲤鱼。我这鲤鱼不小呢，但那不是我目标鱼，放了吧。哇，娜娜那边中鱼了，你看用我的窝料是不是好使啊？把住！完了，估计现用小了，他低估我的窝料了。我都告诉他我40、50斤的，不信。其实我想换个饵的，所以我轻轻抬竿。老六，哇塞，快看什么鱼？正口，鲫鱼这么大！哇塞，我底下挂的螺，上头挂的颗粒。你看我刚才钓的那条40、50斤那个大青之后，我是怎么钓的鱼？这么大的鲫鱼吗？哎，鲤鱼长胡子，鲤鱼哪有这么黑色的鲤鱼啊？你看它吃什么东西，拉出来是红红的，这到底是什么鱼啊？这真不像鲤鱼，哪有鲤鱼这么黑的呀？鲫鱼也没有须子呀。别管它，先弄护理。完蛋了，估计啊那一条大鱼钓起来之后啊有点惊窝了，咱们再试一会儿。来了，你看，我就说嘛，我这窝子里全是泡泡，于是我就赶紧改变方法，刚开这一坨饵，这是第一竿，落竿就中鱼。老六，我分析的没错吧？换上小钩吸线，立马就来鱼。我就感觉刚才有鲤鱼闹窝嘛，快，老六，先下护理，甭管它的大小，咱们今天的任务啊，那么大的青鱼都搞到了，然后这等点小鲤鱼呢，给大爷大妈也送去。他们喜欢吃哪个就吃哪个。现在我们就是以过瘾为主了，因为毕竟这边水浅了，想钓这个大个体的有点难了。钓到一条，我们赶紧改变方案。
来吧，小宝贝儿。我就说吧，我这鲤鱼是不是泛滥了？就我这个玉米啊打进去之后，青鱼钓起来，窝子可能就稍微炸了一下，接着鲤鱼就过来了。你看，我估计我窝子里一锅鲤鱼。来，老六，一鼓作气。接下来我们开启连杆模式。来了，哇，稳一点。我2号的子线呢，大哥，这条有点大，应该不是之前那个鲤鱼的体型。稳上一稳，你看它不露头。哎呀，我刚才我就应该往这头走，然后从这头溜，大意了，子线切了，应该是条青鱼。既来之则安之，我们继续。来了，哎，又是这小鲤鱼，也别说，这鱼钓着还挺有劲儿。你看它扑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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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齐。这个鲤鱼跟刚才的就不一样，你看，这个就是金色的、黄色的，嘿，起吧，差点手滑，小家伙。还是这个鲤鱼，刚刚旁边的钓友说这个黑色的叫什么黑乌鞋，搞里头。来了，看看我这个大炮打蚊子，8.1米的杆子，这小鱼也太小了。来，跟大家讲，贵州这边的早晚温差太大了，导致的这个鱼啊是真的难钓，全塘很多人都空军走了。咱不管咋的，还能钓条大青鱼，鲤鱼又连上杆了。我觉得对于我们来说，钓鱼乐趣已经找到了。毕竟咱有口啊，全场净看我表演了。来了，到底下来了个接口，好像又是这个黑色的黑乌鞋。来，老六 ，OK。来了，漂亮，又是鲤鱼。这是黄色的，来了。哇塞，这什么鱼啊？来个新品种。你看这贵州的大头真漂亮，这个鱼就是太小了。走吧。你看这太阳一下山呢，鱼口立马就停了。老六，咱也不钓了，我都感觉冷了。把那个鱼拿出来，咱都装去，走，给大爷大妈送去，走。哇，大叔，我来给你送鱼来了。哎呦，谢谢陆老。太阳都下山了，哎呦，这位大朋友，还好钓到了。吃不完，这你们拉去，我们吃不完。不是大叔，这是我辛辛苦苦钓的，这个必须得送给您。你看您今天借给我那么多玉米，我才钓到这个鱼。哎呦，谢谢啊！玉米我不还给您了，还您条鱼哈。好。然后这个小的你也可以吃。好，好，谢谢大叔哈。哇，这个鱼还活着呢，还新鲜。你记得早一点吃哈。好，那谢谢大叔，拜拜。下次来就来好。好，下次我还管您借玉米啊。哎，好，拜拜。